用药就用电了。挂水的方法，唔是讲诶，滋阴啊，会生水的药啊，甲食就好。啊，变作即下大鼎咧，火伫遐咧行咧哈。啊，水较安个安怎个准吼？就安尼一丝仔要打要打固会起来。唔是讲食个卫生水啊，直接食歪，伊个水足侪，水固会起来。火减寡掉会使，火减寡掉会像火也无够，水也无够。要减这个火掉的，就是啥？就是这个地火，这个下风工火，下这个明文的火掉。啊，但是爱搁在明文火和心火相通呢。明文的火和心火相通，心火是文火，明文火是相火。所以宰相跟皇帝这互相流通的。啊，明文火相通就是譬如讲一人后天的代志，去看到一个水槽囡啊，就是水。啊，明文火就夹起来。迄个上头，伊就透到面门来，啊，面门火就顺走行。迄个叫做什么玉火？因为看到，哎，就通到面门，啊，就迄个，迄面门火变作玉火了。啊，就是，即个较简单嘞哈，小事情，对我来个搞看得到。大事情就是讲头前后边看，拢无人甲你用中间嘞，即都变个。这就变文会和心会相通，所以这个文会这个相会，啊，所以这个地母呢，吃重呢，啊，含身躯内底的机能拢歹了了的，啊，敢若亲像讲，这个宰相破病同款，无法度上朝去，上伊的岗位去办公啊，逐位放了安怎，啊，即摆若啊明文无会，就是亲像讲宰相。无计划，无力啦！哇，倒去啊！伫政变，倒去伫安怎，倒去伫安怎，拢身躯个病条够啊！所以，这个治保的用药要恰当，袂使用超量。简单讲，是啊，男主多阴虚啊！啊，若较少个来，就差不多全部阴虚啊！啊，若无较少个多阴虚啊！差不多，这个天台袂太平，因为到九十岁个头脑还阁想要人强奸呢，这天底下像什么？啊，安尼，啊，所以自然阴虚个症状会变样了，行落安尼，各个平，天台平去，啊，若无像讲九十岁个，伊个地位若较有咧吼，若无阴虚吼，头脑袂退化。头脑阁好咧，结识阁好，经验阁有，啊钱阁有，势阁有，哇，都乱来啊！所以老母娘创造宇宙吼，啊，把你做好好咧，把你年龄若大，你想要做，你就无再来做啊；想要做歹代志，就无再来做啊。伊迄阵咧，阴虚无一位讲无阳康，阴虚自然即水无够，敢若像讲，譬如讲。即、这个像兵同款，即、这个国家内底哈，那是无兵，佮无警察啦，自然差啊济啊。我来抢人，我来偷地啊，无啥，无兵，无警察，所以自然就阳康。啊，所以伫即个阳康若无超量啊，唔通去替即个灵魂会，所以唔通用地母啊，这就是。啊，所以那个高温都无法度啊，啊，所以用地母去甲退掉啊。这就譬如说讲，一个国家安定就好。啊，那想过较，这个查到歹人想过者，只有采取像文王安尼，利用方法、方刀安尼去对待下，无抓袂使。这叫做用这个一般老母娘的理论、世间的理论一切啊。来批准用药的，那一句话说，用药如用兵呢。那么，比如说啊，那是这个年轻人呢，啊，阳盛阴盛，安尼才较会。那么阳盛啊，伊若无
包括阴盛啊，伊无得来做代志。阴盛就是比如说伊的冰结啊，啊，啊若卖用冰来讲，伊的冻结啊。所以阳盛啊，包括伊阴盛。那么有阳无阴，对阳的，有阳无阴嘛是讲同款的症状，就是叫他看不平，看不平安，也没有办法。所以阳盛爱配合阴盛。啊，所以拄只在讲来讲，老母娘袂甲你做安尼，除非恁亲人无袂甲你做安尼。顺溜以及包括讲平极先啦，平就是表示中啦，无超过无不足，安尼无先啦，啊。大行拢无超过无不足，就在我的批子是讲一丛树啊，啊，爱食水啊，啊，所以水拄啊好有够，一丛树也真水啊，水伤济树啊紧会烂去，啊，所以拄啊好，安尼就会成，啊，发积分啊，那是无够，就是迄个分就是干那讲，那头下讲个分尔。啊，就是用这个解释，就是讲，特别死的症状嘛。像我嘛是你个用水伤济好食，食到嘛会怎啊会昏呢？啊，严重会死呀！啊，无水嘛是啊，无水通好食，哎，树啊又嘛会烂啊，啊，直直呾呾，迄就是烂树啊又烂了的啊，啊，也会死，但迄就算作昏呢啊。昏呢是唔是表示人死去的？唔知人去安尼。因为有药在这里头，人因为有药，所以在这里头靠。啊，所以那先的先分呢，到迄个时阵，因为先求甲先分的境界，伊无药，伊的自然无药，唔是去修来的无药啊，自然无药。因为譬如讲伊的。在他的身躯里面无这个性的性气哈啊，啊无这个性的骚扰，安尼就，因为你甲拄甲亲像一个囡仔哈，伊因为伊无这个性的念头，是安怎嘛？伊袂惹，袂惹性欲啊，囡仔呢？因为总共一个，迄囡仔是安怎？没有那个东西，啊，所以囡仔就连伊。看到这个查囡仔，伊袂像人啊，大人安尼气性落起来，啊，无气性，伊就很自然呐，啊，伊嘛过得真快乐个，所以伊个快乐个旧处快乐，变甲大人无同款啦。大人个旧处快乐，比如说，夫妻哈，啊，做伙困啦，啊，啊是夫妻做伙散步啦，啊是旅行去倒啦，伊会感觉讲伊啊，真快乐安尼。啊，因为囡仔无即款物件，啊，所以囡仔伊嘛真快乐。啊，所以你先就先富的时，因为你无即款物件，啊，所以伊特别制造这个苦出来。啊，你甲像讲用老人来讲啊，啊，人讲说老人像囡仔啊，那么这是伊的个性哈、啊。像囡仔讲话啦，创啥啊？有的老人去颠倒的像囡仔，唱歌、讲笑啦，创啥呢？啊，伊的个性。啊，那么再来讲，拢啥情形？老人啊，无迄个性欲个勃起啊，爱自然就像囡仔，啊无烦恼。伊是安尼，行路袂溜咧，人无伊嘛真快乐啦。迄就是即个性欲起起来，所以在制造即个烦恼个。啊，就有即个，因为起即个性欲，所以就有即个求不得苦，迄不苦内底一个求不得苦啊。老母娘要互你传宗接代。啊，传宗接代下咧，发出一种这个兴奋出来，啊，兴奋出来，安尼你再传宗接代，安那无哈，会感觉讲，乖我乖生，安，因为生囝饲囝就是一种负担呐，还佫趁钱饲，还佫互伊读册啊，破病啊，感冒互伊食药啊，创这是一种负担，啊，所以伫个咧，心内底吼，你着甲你落一挂迄个锁伫个。啊，会兴奋嘞，会这个扫地嘞，啊，啊你自然的，会去和太太做伙安尼，啊，
啊，即卖人啥，企喺个所在上，因为乱用，啊，搞变安尼去。啊，所以伫即个老母老爸，吓咧，就搁甲落一寡原错去，会听见，啊，啊，唔早囡仔细就唔再饲，啊，伊为着听一下看这个囡仔吼，安尼，伫痛苦吼，是大人比囡仔搁较痛苦啦，啊，迄就是甲落一寡原错去，所以就偏心，啊，落一寡原错。啊，你唔再饲囡仔。